好，各位大家好，欢迎来到全新观察、全新观点。刚刚上一支影片呢，主要是跟各位介绍超过10年的宾士200的车子啊，对它做一个最后的怀念啊。不过另外一个问题是，为什么要把油车转换成为电动车这个心路历程？因为电动车的开发呢，大概以台湾来讲啊，2022年算是一个很重要的跨越年啊。那2023年呢，也就是今年啊，它的销售量啊，随着世界这个 Tesla 席卷全球各大汽车市场，都有很大的转变啊。所以在2023年上半年 ，Tesla 的 Model Y 呢，已经占据很多国家在车市里面的最大销售额这样一个第1名的成绩啊。那特斯拉的老板 Elon Musk 呢，也有很多有关于电动车的话题不断的在释出，再加上它的多元化以及多角化经营，对于未来的节能减碳啊、净零碳排这些趋势啊，都有它的前瞻性。所以台湾在学术界跟产业界呢，也发动了这样一个气势，希望能够及时赶上电动车的趋势。那这个有政府在后面做支撑，有产业在前面做拉力。那所以这个趋势是不可挡也是不可逆的。当然我们也都很习惯油车的驾驶，从我们拥有车辆开始呢，尼桑的然后到后来的Mitsubishi然后开始过渡到 Benz， 那中间呢，在2015年的时候又买了一辆 Infiniti 是日产的车子，这些呢都是油车系列。那也就是说，在这个当下呢，宾士已经超过12年了。一辆油车开了12年，它的维修频繁度会越来越高，会导致于说，它的维修大小不断啊。当然，平常保养这也是必要的，这些每个月或每2000公里、每5000公里的大小保养都是非常非常花费的啊。早期我们还到原厂去保养，后来就找外面的保养厂。将来如果换成电动车之后呢，这些大概都可以去除掉这些费用，因为电动车的维修基本上非常简单，也不用进厂主要是电池方面的问题啊。那我们现在随着电池的科技还有电池的费用不断的调整我觉得将来也会是一个重要趋势。宾士的年限已到，因为接下来下去可能会导致它的大小维修越来越多更里程数更高。如果过了25万，或者已经再过了15、16年之后，这个车的价格就越来越低了因为现在来卖很多的车行都已经觉得说，你这已经超过10年了，而且驾驶的里程超过20万公里，根本就没有人要收他们都说2023年的5月、6月二手车的市场非常的不好，因此价格都抬不高所以我们租房打击之下，还有说这个只会越来越差价格就越差。所以是不是电动车入手之后，这辆车也必须要把它处理掉，不然家里3台车肯定是没有必要的。现在我们还保留了 Infiniti， 然后另外再开始闻一下未来的味道，就是自动车 EV Electric Vehicle 的一些操作方式。那特斯拉为什么被我们选择呢？我也有看过像现代的 Ioniq 5，还有 Kia 的 EV6 EV6， 那还有 BMW iX 系列Benz 的 EQS、EQE那么 EQA 跟 EQB 呢，在国内他们并没有很大量的展示车Toyota 也有，但是展示车实车没有，所以就缺乏体验的经验。那台湾在2023年6月之前呢，我看经统计大概有23款自动车那么多，所以其实未来还是有很多要去不断的接触的那这也是个人的兴趣啦，那也是对于这个产业的发展都有想要更加的了解因为电动车可能只是个起步将来可能要进展到机器人它的电动车智慧化怎么样不断的前进然后进展，所以有一辆电动车，一方面也是体验一下你的智慧化的过程。那智慧交通乃至于智慧城市呢，是政府大力推动的
自动车也会是很重要的一步。现在在北中南呢都有一些试驾区，在政府单位方面的采购呢，也都朝向于从油电混合慢慢也会进展到纯电啊。充电站的这个设置呢，现在也认为是股票里面重要的概念股啊，一定在充电站的设置啊，随着政府法令的调整啊配合，都会有慢慢开放性的趋势。所以照现在呢，拥有一台自动车，然后跟着这个趋势啊，一步一步的往前来了解啊它的进展，也是一个绝佳的时刻。这就是在这个当下，一方面车子已经老旧了，希望是汰旧换新啊，因此呢，把油车转变成自动车啊，在整个的维修成本还有长期的费用的分摊之下，希望会有比较经济的一个规划啊和成效。二方面呢，对于产业的发展，我们就贴近的这个现象来了解一下国内外自动车的不断的进展。那现在 FSD 叫 Full Self Driving 全自动驾驶呢，也大概只有特斯拉他们在做。台湾的法规因为比较严谨一点啊，就是先看看别的国家的做法成效如何，所以它开放性会比较保守一点啊。不过台湾的路况、社会的这种氛围啊，摩托车特别多，这样的现象是不是能够很顺利的开放 Full Self Driving， 这也是未可知啊。那现在自动车以特斯拉标准来讲的话，有 Autopilot， 简称叫 AP。Autopilot 啊，那么一辆出来的阳春版的车子呢，一定有至少到 Level 2的自动驾驶能力啊。那如果要花111000元的话呢，就可以进阶到增强版 Enhanced 的 AP 啊，再花222000呢，就可以到FSD Full Self Driving。300米为时尚路段。不过现在很多人会说，哎呀，买 FSD 啊是在浪费钱啊，因为台湾也不能用啊。就等于是买那个资格，但是你用不到也没办法。好了，那这个就简单讲一下为什么在要把 Benz 换掉的这个过程当中的心路历程啊。简单来讲就是两个，一个它确实也超过10年了，驾驶里程也20万以上啊，也是到一个该换的时候，不然将来价格会越来越糟糕。其次呢，跟着这个产业和趋势呢往前去观察，希望能够有更多的机会能跟大家分享这方面的个人心得因为对于将来你一个想要入手电动车的车主们，可能也会有类似的心路历程。这个影片不妨就给各位参考参考。OK。